在这个孩子在这样一个垃圾堆似的环境里头活着，没有，只是比较仓促而已。等适应了就好。那过去的这两个星期你是怎么适应的？就靠天天吃泡面。这几天是忙了点，所以没顾上。以后不会这样的。等我适应了。 我想，我比大多数单亲妈妈应该强很多吧。对，单亲妈妈，你说的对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的意思是说，以后你别为我操心了。我不操心，你能活得下去吗？
我好怕你穿这个。 咱要是生上两个小美女，咱就让她学唱歌、学跳舞、学钢琴，反正怎么像小公主，咱就怎么给她捯饬。我怎么看不到孩子心跳了？